有个螃蟹大小还没来得及挑，这个大，这个带这个鱼大，看甲鱼，2、3斤差不多，就带这几个鱼，丝网下的不少。这个甲鱼2、3斤，一个白丝。把螃蟹带多了也不好。你看这条河鳗都多大，比它家里快要死了，一个2斤多、2、3斤，这条河鳗。